听说最近黄皮很火，今天我们就来做一杯黄皮冰茶，林里的同款。先选70到80克的黄皮，然后先去核，再放入2片香水柠檬去提香，还有提鲜，加入少量的冰块一起去锤。大家要记得哦，黄皮一定要放着皮一起去敲打，因为黄皮最香的还是它的皮。加入100毫升的直饮水，再加入50毫升的益力多，放入老盐糖浆40克，放冰块至650毫升处，水开均匀，倒入700毫升的出品杯中。这杯酸酸甜甜的黄皮冰茶就做好啦，私信我领取更多黄皮的配方。